Hello，Hello，hello， 跟的新学生们，跟旧学生们，那谢谢大家啊！今天特别用这个90分钟的时间来参与老师的这个小教室。那首先欢迎大家先哈。那今天呢，我们就会用这个90分钟的时间来给大家去解谜一下，为什么我们的皮肤会这么的难好？那跟我们的肩颈的问题啦，跟它包括我们的这个肠胃的问题啦，到底会不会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关系？跟怎么去解这样的一个的迷思呢？那在这个今天的这个教学里面，都会教到给大家知道怎么做的哈。好，那我们先进入的这个就是给大家一些知道的，这个的课室有些什么的特别的 function compared to 之前的好不好？好，你稍等一下哈，我现在帮你转一个 screen 哈。OK，来，学生们，你们看到这个 screen 吗？就是我开始转了这个的 screen，看到了吧？是不是？好，那before 我们开始这个特别的小教室之前的话呢，那我们会有一些特别的一个方式，因为我们开始这个不是传统的 Zoom，but 它类似 Zoom，可是它又是一个比较特别的 auto webinar，所以我们就会给大家知道一些特别的方式啊，大家怎么去做沟通哈。那首先呢，你的留言的方位的话呢，你会看到有两个方式可以留言给老师，一个就是你的信息，跟一个就是我们的Messenger。就是你 ask question 的那个 messenger，那如果是信息的话呢，我待会给你知道是说它是，如果你不介意你的问题是公开大家知道大家看到的呢，你就去那边 comment。那因为我们在做养生美容，可能会讲到一些比较私隐的话题啊，你自己个人的问题啊，所以呢，如果你不要让别人看到或者一些可能过后你想问一些比较特别的东西呢，你就可以在我们的私人的 ask question 那边来问问题，这样子的话，这个就是。是别人看不到，只有我老师或者是我们的这个助理老师会看到而已的，好吗？这是一点。那第二点是说呢，万一你这个参加的这个的小教室，你的这个的线不好，万一被drop off 啦，还是怎么的情况下，或者你突然间有急事，你不能继续参与的呢？那我还是会建议你说没关系，因为我们还是会有在做第二场、第三场、第四场这样子，你可以就是回去看你的 email。因为你的 email 那边，我们会有 update 你一些，在下一次的时候的小教室会给你再邀请你再进来参与的，OK 吗？就是你再看过时间。那第三就是说呢，如果你有问的问题，因为今天我怕如果是蛮多人进来一下的话呢，怕老师可能并不是在第一时间上可以回答到大家的问题呢，那么你们就可以继续留言。But 我们 after that 过后，我还是会看回去这些 comment 全部，然后either 我是私聊你啦，WhatsApp 啦是怎么样，我们还是会辅助得到你的，好不好？那就 make sure everyone 在这个的小教室的这个的教学里面，那大家的问题都会被。照顾到，OK 吗？好，那第四也是最重要的这个环节。那大家，我永远都相信，你要真的有学到东西，你要真的能够要老师可以帮到你的呢，那首先一个东西，你必须跟老师有互动，有回复。那待会儿我会问你一些信息的东西，因为我是怕说今天每一个人都有皮肤个人的问题，跟包括他的起因。那很可能我们没有办法一一解答的话呢，我特别为你们准备了一些这个的 ebook，就是一些方案的方式，怎么去做的一个条理。只要你跟老师有回复有回答的话呢，那我们都会在 after 完毕了这个小教室之后，又特别送上你一个免费的一个教学方案，来针对你的问题来帮你做这个解决，OK 吗？所以记得一定要回复老师哦，OK。好，那进来这个地方哦，这个就是我刚才所说到的。那你会看到有两个地方哈，一个是这个的 comment，那这个的 comment 的话呢，就是你如果不介意给大家看到你的 comment，你就放吧，你就在这边打广啊，打你的这个字吧，打你的 question 吧。那这个的话呢，就是如果你点击这边 ask a question 呢，它就会出来这样子。先看这旁边，它有一个这个 question 的，你再点击下去呢，它就会有这个 ask a question，你就可以问你想要问的一些私人问题。那 send question，那在如果你是点击这个的话呢，别人就是看不到你说的问的任何问题的，OK 吗？所以这个是给大家一个小小的隐私，就像你的 Zoom 那边有一个公开给 public 跟对老师直接的，对不对？它有这个 function，OK 吗？好。
那再下来这个就是好，那我先做一个自我的介绍。那现在大概学生们都差不多进的陆陆续续了，那比较迟的学生们就不理了。那我们现在先给在场的学生们来给老师一个简单的介绍，好不好？那我自己本身呢，在这个的美容养生界呢，其实已经有20多年了吧，大概是20多年了。那其实我自己 before 是在读这个中医美容之前呢，其实我自己本身就是做美容的。可是我会发现说，其实很多的美容的问题并不是单纯的只是靠一个敷面膜啦，做一个美容啊就可以解决。因为其实70%的问题都是从内在而出来的东西。所以呢，我就 after that 的时候，我就去读了这个包括这个中医师啦，跟包括这个自然疗法学啦，我就读了更多的这一些的知识之后，养生的知识，中医的知识之后，我就真的发现，大家如果今天你要真的改善你真的皮肤的重点问题，如果你今天是美容院的老板娘啦，或者是调理师啦，你想改善这些终极的问题呢，那我告诉你，如果你不懂得内外兼调，单单只是纯粹的外敷的面膜呢，它是非常有限度的去改善的皮肤，而且它会只是 only temporary 短暂性而已。所以在这边上呢，我本身就有16年的时间在这个地方上，而且我们也有幸跟这个美国大学跟这个的我们国家 UCDS 来跟他们做合作，来教这个正式的经络美容的课程。所以如果今天你们这个的课堂上，如果你只是想要针对你自己的问题来改善一些皮肤的状况，那恭喜你，那这个地方上我们会真的教你很多很多东西来怎么去 DIY。 那如果你今天是老板娘，或者是你想要从事这个行业的呢，你想要更加有 university 的东西去认证你，就是有国家来认证你的话，要正式的文凭呢，那到稍最后的时候，你也可以在 ask a question 或者 comment 那边留言给我们，知道说你想要询问文凭，那我还是会有这个文凭的讲解会来给到大家，知道说怎么去申请这个资助金来帮你们去修读一个正式的文凭， OK 吗？好，那我们就 continue 再继续下去了哈。好，那今天你到底会学到些什么东西呢？那今天你会学到的东西就是我们的皮肤的类型。因为今天如果你要的是美白皮肤啦，或者是说你改善痘痘啦，你不能够只是你随便去看说这款是痘痘，或者是这款是美白的，那你就去随便的敷，那你就会发现说这款到最后也是不适合我，那个也不适合我，到最后你就会陷入一个的瓶颈，只是不停的换产品，可是没有一个东西可以达到你真正的目的。所以我还是那句话，你一定想要明白你自己的根源问题，到底你自己是属于哪一种类，然后它的起源，比方说皮肤的这个痘痘啦，它到底是肝的问题啦，是这个淋巴堵塞问题啦，还是因为你湿气在肠胃的问题呢？这个就是今天会教到你们去做一个简单的辨证的一个方式法， OK 吗？那还有就是 DIY 怎么去铂金，待会是有这个技术的手法包教你们去怎么的去做自己的调理师，给他去做疏通。那今天会特别有做的一个重点就是眼睛，这整个做这个眼睛这一边来给你们看，来改善眼袋、黑眼圈、皮肤你这个的眼睛劳累的问题，跟这边堵塞 sinus 的问题， OK 吗？这个今天会教到的哦。最后就是如果你有肩颈酸痛跟这个的整个很硬的方向，那这个会不会跟我们的皮肤也是有关系的呢？当然有啊。所以在这个整个的过程中，我们都会给大家学到，在这一堂课都会学到的， OK 吗？好，守着我们哈，我们有更多的东西来给到大家哈。好，来，现在我们来一个互动哈，我们 test run 一下互动好不好？记得朋友们，我知道你们没有开视频，你们没有开摄像镜头， it doesn't matter， but 你能不能够给老师一个回复？因为你不开视频，我都已经没有看到你了，你还不回复老师的话，那基本上由头到尾我自己也不知道说我解答了你的问题了吗？你有学到吗？你明白吗？你还在吗？所以大家来现在尝试一下哈，告诉我你真心想改善的是什么问题。那大家这个的问题，如果你回答我们之后呢，我会告诉你说你的这个起因是什么之后，然后我会相对应的 based on 你自己的问题来给到一些免费的 ebook 调理方案，就是我们的这个电子书来给到你的， OK 吗？那不用钱的好吗？好，来，这个是告诉我哈，你们想改善的是什么的皮肤问题呢？比方说你会长口会干，
会干了之后，然后偶尔会痒，还是常会痒的，都可以是写给我 A。B 的话是很爱出油，痘痘会粉刺会多的，可能有时你的痘痘并不是很明显，可是有时你就会长在这边粗粗的，有没有？整天一直粗粗这边，那这边也是很粗粗的，有没有？如果有，也给我知道 B。C 的话呢是你有 sinus 的问题的。但这个 sinus 的问题的话呢，是会令到你自己本身就是严重的时候呢，它就会好像隔天的时候啦，更加眼袋更加深，然后人会更加疲累的。那这个情况也给我 C， 因为你的黑眼圈不是鼻窦炎都好，你有黑眼圈、眼袋，你都可以给我 C。D 的话呢，是敏感会痒的，就皮肤不能够随便换任何的东西，或者是敷任何的东西，它会很容易痒的。一就是有暗沉，然后吸收不了的，就是整个的脸色可能会色素不均啊，或者是说这个会没有弹性啊，下去就会拉了灰啊，就这样的一个意思吧。F 的话是黑斑或者是皮肤黄，色素不均匀。G 的话就是没有啊，你皮肤很美的啊，只是 only 想要学习一些中医养生美容的调理一下方案，然后看看说能不能够给它 maintain 哦。如果是这样的话，就给我这个 G，OK 吗？你就带给我 A 到 G， 你是属于哪一款？如果你有超过两个问题以上的话，比方说你有 A 跟 C， 你就放 A 跟 C 咯，这样明白吗？好，谢谢大家回复，回复老师哈。OK， 谢谢大家的回复。谢谢你，好，来二，你的小腹肿胀，来看一看这个问题哈。除了你刚才所提到的这个皮肤问题的话呢，那有没有一些，你看看你现在自己的，你去摸一下你的这个小腹，你的小腹的周围哈，在那个头脐跟腮脏围，会不会觉得不肿都好，都是胀胀的，有吗？你按下去大大力，就是这样的两个手指这样子按下去大大力的话呢，你这样大到最后的时候的话，会感觉那种瘀痛的感觉的吗？鱼呀、啊，它唱个歌鱼痛啊，会这样子吗？会胀风吗？会有那种会这样子情况吗？如果小腹会硬，虽然不是很肥，但小腹会硬，你就给我 H 啦。那第二就是月经量会越来越少，月经来的时候会不舒服，你会不会也是有连带这种问题？有的话是给我 I。J 的话就是你本身有便秘的排便问题，或者是排便的时候呢，虽然有每天都排啦，可是感觉上那个便都是会黏黏的，有没有黏黏稠稠的？如果是的话呢，给我 J。 那你可能有这个的皮肤问题，也可能有这个下腹的问题，那你就给我吧，好不好？你就写给我知道一下。 OK， 来回复老师一下好不好？回复我。好的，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谢谢你们的回复，写给我哈，谢谢你们的回复。在线的所有学生们请回复老师。好，谢谢大家。 OK， 来，我们就来到这边了。那我们先讲这个皮肤的干痒的问题先吧，好不好？先让你们先辨证一下，知道说你到底是属于哪一款。那首先呢，如果今天你是有看到你的皮肤，有看到吗？毛孔会粗大的，毛孔粗大通常是两个情况啦。一种就是说你很爱出油，然后你的这个毛孔啊都很爱出油的，它又 block 那整个黑的粉刺啊，它就会这样子油，就是油油了之后会这样子整个开毛孔的。第二种就是太干了，干了之后它扯到你整个的毛孔啊，很不舒服，然后又会痒的，它是两种情况。那如果是这一种的情况，不管是会胡乱出油跟这个呢，它都很可能是 hormone 的问题来的。那你自己怎么知道你是不是 hormone 的引起呢？大家你看你自己的情绪会不会很紧张，就是你会不会很赶着的、啊、做东西也很赶啊，就很急啦、啊、然后你情绪是起伏的啦、啊、会这样子吗？会睡不着吗？这样子一个情形。第二就是你的月经会不会紊乱的，就是可能它并不是每一个月，或者它每个月都好呢，可能它的时间是两三天就完了，三天四天就完了，有没有这样子？有些是来了之后停了几天它又再来的，有没有这个原因？如果是的话呢，就给我知道你是这个的情况，通常都是荷尔蒙的问题，它不只是会让到毛孔粗大，它也会到令到我们的皮肤很干啊，干到整个 wedge 啊。如果你的这个红跟这个干啊，它是来自于这边的，就是 bulldog 这边，整个我们的这个下巴这个地方的整个，看到吗？这边整个地方的，那就是告诉你说是的，你的情况很可能就是我们讲的那个毛孔粗大的问题跟痒，就很可能是 hormone 了。那如果你是属于这个 type 呢，带给老师现在哈，你可以带 hormone or 荷尔蒙，因为 later on after finish 之后，我们会在24小时里面发去 email 给你相关的那个的这个的 ebook， 就是教你怎么样去针对你的问题来调理的，好吗？所以赶快带给老师，这个是免费给你的哈。好，那第二种情况就是说呢，
你曾经可能用过一些比较强的医美的这个东西，那这医美的东西呢，可能就是焕肤啦，或者是镭射啦，很 strong 的，还是你可能用到一些可能是什么韩国啦、美国啦，是哪里啦，就是属于那种很 strong 的这个，然后你皮肤曾经有受伤过，所以它曾经红过，或突然间用这某个东西之后就突然间受损的，那你就很可能也会敏感跟红，那你就给我带医美产品。OK 吗？带医美产品，不管是你用疗程还是那个产品。第三就是说呢，你是肠胃容易失调的。比方说，你除了红跟痒跟敏感之外啦，你还会连带肠胃失调啦，消化不良啦，然后你的这个的大肠排便呢，永远会是黏黏的，是排好重的，连带会有酸这个酸痛的，有这个问题吗？如果有的话呢，你就很大的可能是第三种，就是肠胃失调的而引起的敏感跟红痒，明白吗？好，那现在对症下药一下，你自己是哪一个？请带给老师，你现在带给我，你是属于哪一种？你带了之后的话，我们就是跟你讲的，你去 check 你的那个 email，我们稍后会 send 你这个相对应的调理哈。好，那还有这个。这种是比较特别的，也就是说你也会痒，也会这个的干啊之类的，然后它是连带你的身体的其他的地方也是会这样子干痒的。比方说我们这边的脖子，嘎呆的会嘎呆的。比方说我们的这个的我们的这个哎，我们这个地方关节的地方，这边关节啦，我们的小腿那边的关节啦，它很喜欢在关节的地方，手的关节的地方戳那种哎，好似咁嘅。就是那种，有时是风疹啊，有时是粒粒的小颗粒的疹啊，它会出这种很痒的。那这个的情形呢，也是告诉你说，你很可能是湿疹性敏感，尤其是当你吃了某些东西，比方说喝酒啦，然后海鲜之类的东西啊，它就会连带身体性的来起红疹敏感。虽然不是常常，但你的确是有这样的个案例子的，你吃到某个就会这样子的，那就很可能你身体的这个的皮肤的问题哈，不只是红痒嘞，很可能是包括你的痘痘之类的东西啊，也可能是有这个浅部性的，我们称之湿疹性敏感而引起，它是全身的。所以如果你是这样的一个问题的话呢，你就带给我你是属于湿疹性敏感。敏感，明白吗？你怀疑你自己是湿疹性敏感，你就带给我这个好吗？那如果是湿疹性敏感的呢？是的，你是要两者搭在一起，这样子相互的来做调理的，是的。好，那现在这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讲说黑斑跟色素沉淀跟这个颜色啊，就是不均匀的这个情况下，你都可以，包括那个痘印难退，看到吗？这个痘印很难退，也是属于一种色素沉淀的一种。那给你讲个道理，就是。其实为什么会这种色素沉淀呢？它有两个原因，一个是因为你晒到，有时是因为晒太阳，有些是因为肤色，有时我们看一直看电话啦，我们的电脑太近等等啊，这些都会，有些是反射的这个方式也会。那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内因，meanings of light，比方说你肝火很热，你肝的解毒功能很差，你肝火热，你脾胃差的情况下，这两者。都会加在一起之后呢，然后令到我们自己本身的色素沉淀很难好的。更多人呢、啊，为什么这个黑斑很难好了、啊，都是外在的原因，加上内在的黑色素形成，就是我们所谓的脏腑失调的问题，两个加在一起之后，它不能够退。所以黑斑是一个特别的一个症状是，如果你以为只是我你打一个 laser 啦，或者是做一个美白，它就能够完全退到完的话啦，很难的。黑斑，你如果可以的话呢，我们还是要从内在的五脏六腑去做调理排毒，尤其是肝，你要从这个地方来做了之后，你再去做外面的 surface 的这种的美白的护理，双向结合，它才能够有办法真正的去让你的斑的改善最少有50%以上，明白吗？那如果今天你是属于这种色素沉淀呢，或者你的痘痘难退，那个印难退的了，请带给我黑斑。或者你痘印难退，你就写给我痘印吧，痘印或者黑斑，OK 吗？这个来带给我哈，带给老师哈，这个我会发给你那个教学的哈。好，那在这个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这个痘痘的皮肤了。OK，那我跟大家讲说，我告诉你，如果你的皮肤问题是湿疹，痒啊、痒呆那种的，湿疹啊一直不停的起来要干那样子的湿疹问题，或者是痘痘的问题了，这两者都是中医美容很强的护理。
那如果今天你自己本身又或者是你家的孩子啦谁啦亲戚的孩子啦有类似这样的问题，比方说哎，你看这个是我们真的学生来的，这位我们的学生的话是around21、22岁这样子啊，现在应该是22要靠近22岁了，所以他十多岁的时候呢就已经是很多的痘痘了的，然后当然呢妈妈也不会做，然后他自己也不会照顾，然后也不会照顾饮食，所以他整个的皮肤的脸呢、啊、如果你们谁有看过的人呢，诶，这位是我们的学生，如果你们有过以前是我的旧学生的，你们应该会看过，他叫燕妮。那燕妮的话呢，他这个整个的脸是整个红到完的，而且很敏感的，所以这个的情况他做什么都好呢都会，他很怕，因为你一做不了一刺激不了了，他就会啵啵啵啵啵痘痘，而且非常敏感，你用错产品不了是吗，他整个脸红到完，而且他会长更多的痘痘的。所以这个情况下呢，那么我们就看一个东西，他的带脉有堵塞吗？如果他在这个地方上啦，这个地方上整个是比较黑的，这个就是我们的带脉的循环，你这边比较黑的，你这边的屁屁在这个地方上的我们叫做疤疗是比较黑的，你这边是很硬的，我们的肾部的反射是很硬的，还有这个是我们的屁屁，你的屁屁有没有就是有些人 很爱生那个那个就是我们暗疮啊，在我们的屁屁的有没有，有些人屁屁很痒的一直要去爬的，爬到整个屁屁都有受伤的有没有，就是那个指痕啊又受伤的，就是硬到完了有没有，如果你是这种情况下的话啦，这个就跟你讲说你很大的很大的这个问题呢，是因为我们的湿气躲在肠胃跟子宫，湿热躲在肠胃跟子宫，它是会令到你的皮肤不能够根治，而且你很难受的，因为你今天少吃的话都很难吃的、很难受的。好，那这个就是三次不到的这个效果，就是去一定要通这个肠胃的这个毒素啦，和包括说拨它脸部的经络的五官来排它的毒素，然后加上它的这个饮食稍微改变一点，那基本上不到三个月的效果的话呢，不是医美效果，我不用医美我也可以美的，明白吗？所以如果今天你的身边有这样的很难根治的痘痘问题的话，那好听水的啦，给当不是一直不停的挑痘痘挑痘痘挤痘痘，因为他的皮肤都已经很弱了，你如果常一直给人家去按痘痘按痘痘了，要给他清洁了，我跟你讲以后他即使好回来之后呢都好啦，他的皮肤都会一坑一洞到完，都是伤到完的，而且皮肤会变得很敏感，你理解吗？所以这个地方上只要你能够跟着中医的脚步来这样子做一个肠胃的湿调湿气调理呢，其实会很漂亮的，放心会很美的， OK， 所以肠胃湿气湿气中进中期的湿调来调理这个带脉就 OK 啦。好，那如果你有这个的问题的话呢，或者是你的身边朋友有这个的问题，你要帮他们拿这个的这个的一步呢，你就带痘痘 OK 吗？带痘痘哈。好，那这个好，现在教教大家的是说呢鼻窦炎的问题，那大家黑眼圈的问题呢有几个重点是你们自己要知道一下，要怎么去辨证一下的。如果今天你的黑眼圈是整个就是整个这个啦，整个的眼眶呢是比较黑的，然后它比较偏向尤其在这个地方上啊，这边呢、啊、我们的眼这边的我们的泪沟这边呢、啊、尤其是在这个地方上啊，如果它比较偏向会青淤青的那种黑呢，那就是肝的问题，你肝不好。如果它这个整个地方下来了，眼袋比黑眼圈重，眼袋比较 serious 的，而且眼袋的问题是有边比较purple color 的purple红的 color 的，那个是脾胃不好，脾胃不好。那如果今天你是很明显的，你不只是有眼袋黑眼圈的问题，你还有连带会鼻子敏感的，比方说一点点的那种灰尘啊之类的，或者是你的这个Aircon 冷一点不了啦，你吹到风不了啦，你就会哈啾哈啾哈啾，而且这个情况下会令到你自己很不舒服，变成说你一感冒不了的啦，你的眼袋黑眼圈立刻加重，加上第二天的时候你起来的时候啦，你的眼袋会更深重的，那就可很大的可能性它的起因是因为鼻窦炎。鼻窦炎的人呢是整天会拱拱的，你头会拱拱的，拱拱这边那这边容易堵塞，跟这个地方上也会容易的栓塞，黑眼圈的问题了，那会令到你疲惫的。那如果你说这个问题的人呢，你不从你的这个 sinus 去改善啊，你的这个人疲累啊，一直觉得爱睡啊疲累啊，然后记东西很累啊等等的情况，跟你的黑眼圈啊会还搞不定的，明白吗？好，我现在 stop share 一下，来回来看我这个地方，因为现在我要教大家怎么去做这个的教学了。哦，稍后因为我还要跟你讲说怎么去打哪个地方会有堵塞的这个问题，等一下哈，等一下 OK。
OK， 来回来我们的视频教学哈，稍后哈。OK， 这个的问题的话，如果你是有这个问题呢，麻烦你给我知道一下哈。这个你要 type sinus 给我哈。这个的，如果你有这个问题，打给我 sinus 一下，鼻窦炎或者 sinus 一问题一下。好，来，我先跟大家讲说，在这个地方上你打了之后，你先去辨证多一次你的问题在哪里。那我们打完这个之后呢，我会再 stop 到 share 这个 screen，我教你打怎么去打眼睛跟鼻子塞的问题。好，首先先做这个的经过的疏通哈。那经过的疏通呢，大家你要看中间哈，从百会这边地方开始，看到吗？百会直接来到我们的鼻子的这个地方，我们称之为这个督脉。督脉是很重要的，因为任督二脉你要走气血啦。你就一定要这个大脉不要堵塞，它才能够通。好，那这个头部的，你可以在这个地方上开始。这边你打开你这个头部的中间这条线，鼻子的对上去，中间这条线往后拨。你可以用这个的，就是拨筋棒，你可以用拨筋棒，或者是你可以，如果你没有的话呢，你有刮痧板吗？刮痧板没有的话呢，你可以去拿那个我的气缸啊，就是喝那个汤的那个气缸哈，你可以攞嚟试先啦。那你就拿这个的话地方呢，就在这个地方上来往后刮。一直刮，往后刮的时候呢，你稍微要有力哈，要用力的哈。用力刮的时候的话，你慢一点，让你 feel 看说哪里会有阴痛吗？如果哪个地方一刮不了，哇，这边全部痛到完呢，这个就是你的督脉堵塞了，明白吗？好，那这边打完这边整个之后呢，我们就在这个地方上来打中间，这边你可以这边先用你的手先顶上去这边，然后这边来打圈圈。打圈圈的方式的话呢，也是一样，你要慢一点哈，因为你慢的时候，你在打的时候呢，你要 feel 看哪个地方是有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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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子来堵塞的。哦，还有一个想要先提醒你们的，你最好可以的话，就是你是在你的皮肤不要化妆任何东西，然后你去拿那个你们的那个按摩 cream 啦，或者按摩油啦，或者是你脸部的 serum 啊，你先放一层这边先，因为如果你没有放哈，你看我现在我打的话啦，你看我一下子不了就出红了，看到吗？看到吗？因为你要打的，你要拨的蛮大力的，否则你 feel 不到那个 blocking 的地方啊。所以你就先放先，你放好了之后，你再这样子打法，OK 吗？好，那你打在这边整个之后呢，我们就这样子打圈圈了。打圈圈就是我说的，放慢一点，你 feel 看哪里会堵塞。如果这边堵得很痛的地方呢，你就这边的话往手这样子推一推，给它扇一扇。好，那如果这个整个打在了这边鼻梁这边是可以打大力点，可是来到这边的我们的鼻骨上就比较轻一点了，OK 吗？可是你还是可以 feel 看是说哪个地方会比较堵的，通常都是在这一块跟这边呢、啊，都是很多如果你没有打过的人呢、啊，都会比较痛的。那这边就是我们的督脉堵塞了，你的湿气躲在督脉了，所以你一直会觉得疲惫、疲累啦、睡不好啦、多梦啦，因为你这边整个堵了，这是一点。第二点，好，来我们再堵，我们再放整个。那在这个地方，你看到膻竹穴吗？这边吗？膻竹。OK，那这地方的话呢，我们就往旁边的去打它这个，那也是可以啦，一个手指放上去，那这边也是这样子打法，整个打。那这边的话就是拉上去这边，然后整个这边打完这边之后呢，内侧部的这个整个的地方，鱼腰啦、四足弓啊，这边一直打过来，整个，连这边也是打圈圈这样子过去，feel 看哪个地方会巴拉巴拉巴拉会堵嘛。如果你整个眼睛大力点哈，大力点呐、啊，你。打完之后，你会 feel 到说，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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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整个堵到完，而且你这样过的时候，哇，这边特别痛嘞，尤其是这边呢、啊，这边特别痛，这边特别痛，这边特别 block 的，嘎啦嘎啦嘎啦，这边的话呢，那就是告诉你，如果整粒眼睛都在堵的话，它就是湿气在干了，OK 吗？你的色胚还干过的哇，OK？那如果是在这个的迎香穴，就是在这个鼻子这边叫做迎香穴，你拉上去一边手这边打，这边你这样子内侧这样子拨。整个拨鼻子这边刺进去，然后拨鼻子，这边拨了鼻子之后，这边那整个啦，你这样子走过来，这边这条筋整个，这边整个会酸胀痛吗？你可以这样子拨开之后的话呢，然后你再用这个点刺进去，刺进去你的这个迎香穴，你 feel 看它会酸胀吗？你没有这个的话呢，你就用两只手指这样子刺进去，整个会不会整个酸很胀，然后整个的就是有那个麻麻的感觉。如果是那这边会痛的啦，那就是告诉你说你的这个湿气躲在大肠了。好，据了解的话，就是我们眼睛对准前面眼睛的这个的眼球的对下面，在这个地方上，看到我笑吗？我笑的这个颧骨的下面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的巨髎穴，就是在我们的迎香穴下面一点点不了，这个叫做巨髎穴。这样子看到吗？好，那这个地方上呢，你也是一样，用手在旁边拉一拉，这边的话就是拨一拨。刺进去来拨，
给它大力一点哈，拨开它，你 feel 到它这边地方有没有？有吗？这边的地方有问题吗？如果它有而且这边会胀会酸的呢，那就告诉你说你的湿气堵在胃了，我的个胃呀，所以你会容易胀风，容易胀风啦、啊，容易会觉得是说吃一点东西就会觉得会比较胀啦、啊，会比较容易饱啦、啊、之类的这样情况。好，最后一个听宫穴，听宫穴你反过来这边之后呢，它是在这个的我们这边耳窝的前边这边，你按大力一点，有没有哇？这边很痛的，你。整个拨打这边的时候，有没有觉得这条是有一个骨在 blocking 着的？那这边很酸，有一个 blocking 的。这边如果会酸的呢，那就是我们的湿气在生。湿气在生的话，容易腰酸，容易就是脱发啦，忘东忘西啦，然后可能这个耳朵耳鸣啦，这个听觉不好啦，就会有这个的问题。这样能理解吗？那这个整个，如果你在拨了这个筋之后呢，你有 feel 到哪个地方在堵的，那相对应回去的，它就是告诉你说，其实你这个皮肤的问题啦 ，all the while 都不是在表皮而已，它其实就是相对回去它的脏腑有问题。那如果你是这样的一个情形，比方说我要调眼部的问题，哦，我恐慌是那个湿气在干，你不调干。那你觉得你的黑眼圈会好吗？你的视力，我们的这个视觉会好吗？大家当然不行啊，你能理解我意思吗？当然不行啊，所以今天你要去调这样的一个情形啦。中医名所教你们的就是怎么样辨证，辨证了之后的话，你可以两挑一个。如果你懒惰做的话，那你就去店那边来给人家做那种疏通啊，相对应的这个调理啦，这样子内外千条才能够改善你的问题。但如果你今天觉得是说 OK， 我就是要学我自己 DIY 的，好，你就跟着老师这样子一直在做疏通法，然后再敷上 whatever 你觉得要用的产品，它就很美啊，这样能理解我意思吗？可以吗？大家跟得上吗？ OK 哈，好，那来给大家看一个哈。那这个今天的话就是老师要教你们的怎么去透过我们这个眼部眼睛的疏通来改善到我们的 sinus 跟包括我们眼睛会有什么的一个效果，好不好？那我现在先 stop 这个的功能先哈。 OK， 来，我停了这个，你看我这边这样子做，因为我教你们说我要放大这个的视频来教你们怎么做了。好，你看哈，其实我现在是化妆的，我是化妆的，因为我当然啦，我要跟你们讲话，我开直播也不可能啦啦啪啪的嘛，是不是？那其实我真正你看的话啦，其实我自己本身呢是有这个的眼袋跟黑眼圈的问题的。哎呀，该啦，我四十几岁做总冇嘅话，我真系咁 perfect 咩？而且加上说，认识我的人都知道说我的宝宝其实还很小，所以他现在其实一直在熬夜啊，所以基本上呢，我熬夜蛮凶一些的，一起来都是妈妈在起来，所以基本上呢。我的眼睛我会 feel 到是说，哎，最近我都觉得我更累去，而且比较没有时间去照顾啊，所以会更累去。好，那所以在这两个地方呢，你们会看到我这边会比较严重的，对不对？对吗？我一向也都是右边比较严重的，这边右边比较严重的，因为我通常都是我会可能我睡这边比较多，所以我睡这边比较多的时候，他只能这样子在感冒里抬头摸，我就可能这样子一直在压着吧，我在猜测啦，所以我这边会比较严重的，而且呢，两侧对比啦。我的这个肩颈的这个地方，我也是右手比较容易酸的，也是比较容易堵的，我自己知道。所以呢，因为这边一般的比较容易堵，所以在这个地方上呢，很多人的问题都会是比较大小脸啊，跟包括这一边的肩颈会比较高低肩的，很多人都会这样子的。所以我再给你看到这个，我就是要你看到，你看我怎么去做我的眼睛。当然，因为这边的话呢是怎么讲，因为我现在有化妆在脸上嘛，我不能做整个的给你看，不过我还是可以给你看看一些的特别啦，然后你去看了之后，你看它有没有什么的那个改善哈。那首先给大家知道说，我自己本身也是会有那个 sinus 的问题的，就是那个鼻窦炎啊，我自己是会有的，我从小其实我很不好的，我身体健康，所以我现在就要给大家看到是说，如果你疏通之后的话，其实只要你能够坚持去做这样的调理啦，其实你不用花钱太多在那个医美很贵重的产品啊，去打那个什么，不用的，它其实就是你自己在家都可以做到很美好像美容院的效果的，你明白吗？好，那我给大家看，那是说呢，来，大家现在如果你可以的话，去拿你的这个的 cream 来跟我一起做，好不好？你去拿这个 cream 来跟老师一起做，然后我们就可以一直就是你看到那个最大的效果在哪里，好不好？你去拿眼睛的 eye gel，眼睛的 eye gel 或者是 moisturizer， up to 你去拿先哈。那因为我这边化妆，我不方便放太多东西吧。我收了一个一点的那个
情形吧，好不好？那我现在我是拿一个，这个是冰乳哈，大家，这个是冰乳哈，冰乳。那这是冰乳的话呢，它不只是可以通我们的 sinus，止痛消炎，它可以来做我们这个淋巴的这一块跟这个肿胀的这一块。那这个呢，我会给大家去特别的做个介绍，是因为说待会我会教大家两个招式，一个是我们疏通这个脸部，第二是我们做这个淋巴。所以你没有这个没问题，我们就放眼胶嘛，因为我还是教你那个技术还是很有效的，好不好？好，for those that 有 sinus 问题的人哈，这个你放一点点就可以了，放整个下来这边，整个我们的督脉，放督脉之后的话呢，然后再放在这个地方上，整个我们的这边的这个站足的地方，记得吗？站足这样子安放安放安放，明白意思吗？按着它差不多是然后这个3秒到5秒，让它酸痛酸痛这样子再放。然后这边的地方上，我们靠眼睛的前面那个睛明穴，比较靠鼻子哈，莫因为这个有点辣的，这些是有点辣的，因为它是冰乳，是冰冰凉凉有薄荷的，所以不要太靠近眼睛，因为你会喉辣。所以在这个的点上这边，我们就在比较靠近鼻子这边，看到吗？不要靠近鼻子这边，这边来按好，然后这边就按这边我们的迎香穴，这边按，按迎香穴。你在做的时候可以关着眼睛哈，要不然的话，如果你们就学生们，如果你们有病乳的话，你不要开着眼睛，因为微喉拿给我记。所以这边整个这样子放，按这边，按这边，然后这边我们在这个我们做治疗这个地方上也按这边，好吗？整个，因为刚才我收你们的这个的地方是吗？它是这边整个 block 跟这边整个 block 的，有没有？所以你一定要通在这一块上。所以这边这边下来，这边这边这边跟这边。这样子按好吗？好，那你做完这边之后呢，你要记得要放那个的我们的那个IGEL，你放 IGEL 或者是你的这个的我们的 massage 的那个 cream 嘛，然后你就从这边提升一边的手拉着你这个地方上了一边这样子，从这边开始来拨。我不能够做整个给你们看哈，因为是我有在，你看到我在画眼妆吗？我有画眼妆，我有这个底粉的话，我不太方便啦。不过我还是给你们说一些基本的方式啦。好吧，OK，你就这样子整个来打，你先开你这个整个先，这边整个拨给他整块呀，看到吗？这整个的眼睛拨给他整块，你看到我红了吗？对，你就是要拨给他整块，然后给他这边变红啊，这边不是一定要很大力吧，要他有走血的这个方式吧，这边手拉着，然后这边手提拉，打圈圈的方式来给他这个的地方有行血走气，整个，OK 吗？这边打。记得要放你的那个 IGEL 哈，否则的话这边很痛哦。好，那这边地方上的话，你先来打这块先，打它下来。你打它整个下来，在这边像我们刚才教你的方式，先打通督脉，然后这边的地方上是吗？你看到眉毛这边吗？眉峰这边的对这边往上这样子拨给它疏通。因为这边的话有我们的督经膀我们有膀胱经，有督啊督经、膀胱经、胆经跟肝经，所以最好就是整个的话给它疏通，看到吗？这边上面也疏通，上面疏通，这边中就是我们的眼眉眉毛的下面也疏通，那这边下面的话也是疏通法，整个先给它走一轮血，好了吗？好了之后的话呢，然后我们就来雕了，上面这边的话拉一拉高一点点，那这边的地方上来这样子拨一拨它，为什么要拉高呢？因为如果你不拉高的话呢，你看呢、啊？你不拉高，你看到吗？它整个眼皮是这样子戳着眼皮走的，它就拨不到筋。所以你拉高一点，你的目的是要给它拨得到它的经络，整个就在我们的站住，我们的眉毛的下面而已。哇，你会 feel 到这个整个是堵塞的，有没有 feel 到？整个往旁边一直在拨给它，到最后我们的太阳穴，看到吗？这边好，这边拨完这边之后的话呢，进回来这个地方上这边来，精灵的前头这边这样子打，OK，打了。打来我们的迎香穴，这边整个打，OK，然后在这边地方上呢，你打完这边之后的话呢，等我们再做这边啊，那么就这样子拉上去这边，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呢，往旁侧这样子拨，往旁侧从这边开始进来哈，这边有个眼窝的地方的话呢，你就可以这样子顺着你的这个放上去这边，你就顺着这边来打法。你有这个拨筋棒，你就打拨筋棒；没有拨筋棒的人的话呢，可以用你的你可以用你的手。你就这样子揉揉揉也是可以的，你可以用手揉啦，把当然拨筋棒会比较好啦吧，你可以用手揉。好，那你这样整个拨完之后的话呢，这边是这样子烧烧什么？烧我们的这边的毒素往旁边的这个太阳穴这边的话，来这边来打，这整个 OK 吗？整个烧，要整个这边打。好，做完这边之后的话呢，这个放下一下，然后我们就按一按我们的眼睛，
从这边开始按睛明穴，然后来到我们这个地方下，我们这边按，顺着我们的眼窝里面吧，就这样子按，然后就这样子整个提上去。你拉的时候是有力的哈，提上去我们这边的太阳穴。好，就整个这边按，按，按，提上去，然后重复按，按，按，提上去，明白这意思吗？好，来到这边的时候呢，不要走。你在这个地方上的话呢，你拨一拨，就这样子往上提一提，往上提啦。这个地方为什么呢？因为这边有我们的肝经跟胆经。好，你整个这样子提拉上上来这边之后的话呢，这边的手提一提，然后这边这样子上，先拨一拨通它这块地方上先拨。好，拨完它通这边之后的话呢，来拨进了哈，从你的这个眼尾这边开始往上拨，这边也是往中间往上拨。要通拨通我们的这个的肝经、胆经跟我们的膀胱经，这整个往上拨哈，整个往上拨，然后往这边中间这边的眉峰这边往上拨，这边也是眉头这边往上拨，整个好。那拨完这个之后的话呢，那记得我们就再回来，就是这个肌肤在这个地方上的话，它已经比较痛了的。好，那我们就回来这边地方，我会用在这个的尾侧这样子来这样再刮法。刚才我用这边是因为我要将那个粒粒的地方给它拨完，那这个地方的话是整个要给它走血 again 要给它走血，所以这边整个再过来，刚才我们一开始教的时候那个整个的拨筋法啦，整个上来这边整个好来看到我看我这边做吗，这边走了之后的话不要跑，整个往上雕，跑往上雕。好，那这边整个往上雕完这边之后的话呢，好来哈，那我们在这个地方上，这上面这边呢，你很容易堵在哪里，知道吗？我们这个发际的地方。好，所以整个它上来这边之后的发际，揉一揉它，推给它散。这边也是发际，推一推它，给它散。发际上来这边之后，推一推它，给它散。整个发际线这边的话，整个拉上，顺着你的筋，你的肝筋、你的胆筋拉上来，打给它散，拉上来，打给它散。这发际线揉一揉它，整个发际线这样子打给它散。OK 吗？明白我意思吗？好，那你整个看了之后的话呢 ，OK， 来，我们再对比回去我的眼睛哈，来你看一下，你看到我们在这个地方上，因为刚才我老师讲了，我不能够太大力的这个方式法，是因为说我现在我是有眼妆的，所以，可是你现在看哈，你看到我的这个的这边哈，这边的那个，来你看近一点，我的这个黑眼圈，我的眼袋，看到这个地方吗？尤其我的眼袋有没有看到比较立刻是比较前去的，有吗？你看到眼袋吗？那个比较浅去的，看到吗 ？OK， 来再看第二个东西啊。你看我这边的眼眉跟我这边的眉毛，这边是不是比较下低的？对吧？这个是整个上来的，有没有？你们看到这个比较上来的，而且你有没有发现这个东西？我这两侧的这个，你看到吗？我这边的这一侧，我打完这边的这一侧的话啦，这边的 shaping 的话是比较上的。有吗？可是我没有提拉这边哦，我没有提拉这边哦，我刚才我没有做这个动作，我没有提拉，我就只是在拨这边跟整个的经络给它疏通这边头了，有没有？可是你看到说我整个的眼睛的这边的上扬，眉毛这边的上扬，这边的上扬，这边的眼袋的比较浅去的，因为本来刚才有看到大家本来这个就比较严重的嘛，这边的眼袋的这个浅法跟比较这个疏通法，还有就是你看到老师的这个的两侧吗？你看到吗？上下的这个会比较明显的，有没有？所以五官拨筋术可以做到是什么东西呢？它是可以整个去改变你整个的脸型 shaping， 疏通你整个经络。那在这个过程中，我可以做到可以排毒的过程中呢，我也可以促进我整个的循环走向并加强。所以这个时候它整个热热的时候呢，你再去敷任何的一个做法的时候呢，它就更加明显，能够改善更快。这样你看到这个意思吗？好，我回来我的这个的视频哈。好，所以这个点上的这个意思，为什么你看到这么快呢？其实就是为了目的要给他看到整个的脸会给他整个起了，然后给他整个疏通了。好，等一下哈。好，来你看一下，所以这个的护理的话就是说，如果今天你可以跟着老师的方式这样子去做的呢，那基本上如果你的问题是 sinus 的问题啦，或者是其他黑眼圈眼袋困扰你很久了的，那我就问你咯，你要美还是你要在一直不停的花费钱，可是就是眼睛也没有得到很终极的改善。如果你真的要的话，那我就告诉你说跟着老师这样子做，你可以去疏通的，
这样明白吗？所以这个就是冰炉，然后拨筋的效果，跟这个整个的脸部的提升，老师教了你一个咯。当然还有更多的招式，包皮肤等等的都可以。但这个是我可以给你看到说，只要你坚持，眼袋黑眼圈，你的这个眼睛的下垂没有神，不用开刀的，可以做到的。 OK 吗？甚至你那些下巴都会整个提上来的，你会尖去的。 OK， 来看这个。好，那这个的话就是说，刚刚我们有提到有两个的点的问题啦。一个是很多人是我们皮肤的堵塞问题，那还有第二个情况呢，就是我们的肩颈淋巴堵塞。所以我一开始就告诉你们说，今天如果你是虎背熊腰，肩颈一直酸痛，你的这个肩颈手臂会粗大等等啊，淋巴会堵塞啦。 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皮肤，也是有这样的一个四条问题呢？就是皮肤很难根治啦，当然会啊，大家当然会啊。所以你要怎么去改善在这个地方上的问题呢？那大家我就会用到回去在这个地方的点了，我又会用到冰炉了。那这个冰炉的话就要做什么呢？我首先先必须要做什么东西？先消你这边的那个毒素。 你这边的那个脖子上会不会很硬？这边会很硬，腋下会不会很硬？来，我怎么去检测我是不是我这边的这个颈箱堵塞了，而令到我的皮肤有这样的一个根源问题呢？好，来跟老师这样子做哈，你的手我 stop 这边先哈。OK，我 stop 这边的时候，你跟老师这样子做，你不要看说会不会很痛，来知道说是不是堵塞。好，这样子整个手放上去，从这个下巴这地方往旁边大力的这样子推。 看到吗？好，来这样看呢、啊，推进去，你看到我刺进去的吗？看到我很大力的吗？推到按贴这边下面，明白我意思吗？大家来学学，两次这样子，整个通进去，大力的哈，一直不停的刺进去，到这个最后不要走，按到这个地方上，会不会哇很酸很胀？这边很硬，有没有？ 这个就是脸部的主要下巴，就是我们脸部的堵塞，所以你会看到很多人的这个皮肤啦。如果他没有什么问题就好呢，他都很容易在这边长痘痘的，有没有？黑头粉是这边最多的，而且也是最多人这边堵塞。如果你这边常会堵塞，你皮肤一定干的。你癌的是，如果你是属于干的皮肤，癌的你皮肤一直很干，很一直毛孔粗大，然后一直会淋巴发炎。如果你是属于那种油性的皮肤的话呢，你就会一直不停的长痘咯。 所以你很多人都长痘痕喜欢在这边的有没有？而且很多人的皮肤敏感问题呢，都是在这一块的，这边这一块的有没有？因为你这边的淋巴，这边。所以如果你不疏通它啦，其实你的皮肤没有太大问题都好呢，我跟你讲，你一定双下巴的。你不想双下巴，你不想下垂的话啦，你不想花钱去医美那边不停的做手术去拉皮之类的呢，那大家这个就是你一定要学的东西，去疏通它。 所以这边整个为一个点，知道这边有没有堵咯？然后这边地方是吗？你用两个手指，从你反过去，两个手指从这边，这边是我们的大动脉，后面一点这边，OK， 两个手指按大大力推下去，大大力哈，哇，有没有整个酸到完哈？有没有整个很酸哈？就是在我这个地方上一直下到去这地方，然后来到我这边的肩颈穴停，锁骨上面的肩颈穴这边停。 整个大大力下来，两只手指刺进去这边，有没有整个很酸？你的头一定要反过去更多，然后两只手按下来这样走到这个肩颈穴，有没有很酸痛啊？如果很酸痛，哇，很硬啊，那我就告诉你说，你的肩颈的淋巴有堵塞了，所以你的淋巴在这边它上不来，它的气血这边上不来，你这边就已经硬啊，就已经很肩颈硬化，你这边上不来，这边气血不能够滋养，你的头发一定脱的。 你一定脱发，一定白发，而且你的sinus问题很难好，然后我们整个皮肤也容易下垂，容易下垂啦，眼袋之类的东西啊，很容易有这个问题的。所以这边一定要给它通，这边是我们皮肤的排毒淋巴，这边就是你的淋巴，你这边的毒素能不能够有个地方往外跑，很重要。那这个地方堵了之后，再看一个你的这个这边，你的这个的腋下这边是吗？会不会很肿胀的？ 你拿手指这个身子的，你摸这边这块，这边它这个的腋窝哈，还凹落去的，还是肿出来的。如果它肿，它整个颜色是沉的，就颜色比较重的，你的这个是很粗肥的一下的，你摸你这边的手臂是粗粗的啊，咁即系塞啦，你的这个淋巴，所以你的肩颈酸痛的这个问题啦，它其实就是一个的signal给大家知道，你这边的淋巴堵了。
这边淋巴堵，这边不脱，你的皮肤在做美啊，怎么样去拨筋啊，拨完筋之后啦，来帮麻烦，快摸地方走啊，它的那个毒素没有地方跑啊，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它还是止痒不了，明白这意思吗？所以要怎么做呢？那当然就是要去排毒啦。所以来教大家怎么做这边的毒素哈，你放这个一样，我要用这个的那个冰炉，好，我放我冰炉，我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分量法的话呢。 整个在这个地方上，先按我刚才我很肿胀的地方，很痛的。这边如果你有 feel 到有 blocking， 你就放这边。如果这边没有的话呢，好，我过就可以了。然后我放在这个后面这个地方，我会觉得 blocking 比较厉害的，我就放这边多一点。明白我意思吗？放这边多一点。好，不够的话就再加多一点，放这边淋巴多一点。不用太多，大概是 around 你的手指有这样子一点，这样一点这样子的话就可以了。好，那就放这边整个。 从慢慢的按摩到 until 慢慢加重去它的那个重量，来到这个地方上，然后这边你会不会有 blocking 堵塞？如果会的话呢，这边你是可以放一下那个冰乳的方式来给，可以给它就是怎么讲呢，就是让它去消炎啊。所以 for those that 如果你来 period 的时候，一直容易胀痛的，或者是我穿衣服我都会啊很痛哎，那我跟你讲，你连你的乳腺你也可能在乳腺发炎呢，乳腺发炎这个的冰乳能够帮吗？ 当然可以，因为它消炎镇定很厉害，所以它可以特别拿来做通淋巴，因为它可以调 hormone。所以这边你就整个这边上，这边下来整块，然后整个这边整个有了这边涂我们在这一块这边有了之后呢，好，我们就来拨筋了。那拨筋的话呢，因为这边比较大块，所以你用手可能比较没有办法去做，所以我们就用这个这边用它 curve 的这地方，看到吗？这边刺进这边来拨，看它。 这边刺进这边来拨，好，所以这边整个拨后面去拨它，拨它这边之后，如果你看这边说，我这边特别痛的话呢，好，用手去推一推它，推推它，好，这样子整个拨上去是那个拨筋，然后如果很痛啊，你就帮一帮咯，就是你的手帮一帮它来做引流，就是从这个地方下巴的地方呢推去它的这个后面的这个耳朵的后面来给它做一个淋巴的引流，很多人是在这个地方上会堵，然后这边也会堵的，这边会堵，这边也肿的呢，就是我们的 thyroid 啊，所以你多做这个的方式会不会有改善这个甲状腺的一个？ 帮忙吧，会的，大家，因为冰乳是可以消炎的，所以你一直在不停帮自己通淋巴的呢，它会改善的，而且最主要的东西是它会 V shape，它会 V shape。好，来大家，我们这边通完这边之后的话呢，然后你这边引流一下 ，OK， 然后在这边的时候呢，好，我用这边的时候呢，这边 curve 这个地方的 curve 这边的话呢，我就这边往下刮，不可以刮我们的动脉哈，刮在后面这一侧比较硬的地方往下拨。 拨到哪里呢？拨到 until 来到我这个整个我肩颈下面这边的来到这边。如果你的这边的颈项是很肿的，你就分两个瓣，一个瓣是这边大这个最大的地方，第二个瓣是长一点点，来到我们这一边的肩颈穴。好，这边完毕之后呢，往旁侧去拨。OK， 来这边，这边它往从旁侧去拨。等一下哈，我移一下我的这个的。好 ，OK， 好来，我这边往这边。 拨这边，然后放这边的时候的话呢，我就这块的地方上，我来到肩颈这边，我往旁边拨，然后在我的锁骨的上下方往旁侧拨，这个是我的锁骨，往旁边往旁边刮，这边是锁骨的下面，也是往旁边刮，这里会看到一下子我就红了，有没有？所以这个是 OK 的，因为如果我们本身你比较少刮痧的人呢，你会看到整个的那个皮肤一下子就会红了的，but it's OK， 因为它会退的，你放心。 好，所以这边你刚才记得我放什么吗？我放冰乳，所以我这边就可以疏通法。疏通它这边之后呢，来到我这个的腋窝下面，这边腋窝下面。好，我就停一停，放下去。我用我的另外一只手指按着我整个的腋窝的下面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腋窝的嘎啦达呀，这样子啊，按这边这样子之后的话呢，然后我的手大大力的这样子转，大大力的这样子转，圈圈这样子，整个大大力的转，往后一直这样子转法，往后一直转法，看到吗？ 往后这样子转，你可以转一个十下到二十下，要大大力这样子转法。好，然后你完毕之后呢，你的手哈这一侧的话呢，来给大家看一下哈。好，那这个侧的话呢，我们就是往下这样子放，然后另外一只手这边按过去呢，抓着它往下拉，明白吗？抓着它往下拉，整个这个是我的左手，这是我的右手哈，这边一直往下拉。
整个一直往下按往下拉。好，那这边完毕之后的话呢，你回到来这侧的时候呢，你的手臂就可以这样子，你放在这边，你的手臂大大力的甩出去，甩出去，甩出去，这样子甩法。那你甩完这整个下去，这整个之后的话呢，好，你回来做正中央的平点，你再做正中央的平点，你就会发现说，你这两侧的这个的肩膀啊，它就会很快的看到高低肩了。也就是说，我这个地方下的话呢，我会下去了。OK， 你看到我这个地方上吗？你看到我这边是上来的吗？我坐直了嘞，我在坐直了嘞。我坐直，我这边是比较高的，然后我这边是比较下的。那我通常会做这个的动作，因为我告诉过你们，我通常是右边会比较 serious， 因为我是右手写字很多的，所以呢，我通常都会这边酸痛。如果我不做这个的动作跟疏通的话呢，其实我是这边很塞啊，很堵塞的。所以你会看到我是这边的眼睛会比较严重，然后我的这个的下巴这边会比较的下，跟我这边会比较的就是肿起来的。可是我在做了这之后呢，你会看到我这边就立刻的会疏通到，有没有看到说这个方式法？这个就是你要疏通整个淋巴的一个作用法，明白我意思吗？那我觉得啦，最好的方式就是你们听我这样子讲，可能你也不是太理解嘛，你自己试看。那当然啦，持之以恒哈，你没能去做一次的话就可以哈，不可以的哈，大家你要就是持续这样子做。那这个冰乳呢，如果你们有的话啦，那大家你可以将这个的冰乳的这个的疏通法放在整个的这个头部，整个你可以放在我们这个整个头部这边中间动脉轴，也可以放两侧，看到吗？你可以放这个中间，所以如果你放这个中间整个来放上去你头部的中间线的话呢，然后你常有在这个的刮这个的刮痧棒啦，来刮头的话呢，除了你比较容易的集中精神啦，睡得比较好啦，止痛啦，促进睡眠之外啦，你还有帮助到你的腰骨会比较强的，因为这边的反射区就是我们的腰骨，这个就是动脉的腰骨，多拨这个地方对给你 focus on 去记忆啦，或者是你要做工要需要到这个真的中精神呢，都很好帮助的，也可以帮助到睡眠哈。那来到这中间的话呢，就是一直在不停的疏通，这个就是可以帮你做鼻子的，连脖子上刚才我做的方式就是可以去改善买你的这个脖子的僵硬啦，反麻感啦，落枕啦之类的问题，手臂的粗大，淋巴的问题，还有看它手臂的淋巴一定要通，如果不通的话，它会被那个淋巴给淤血积在我们的胸部，所以很容易有乳腺肌瘤啦，乳腺增生啦，那这边的堵塞啦都会发生的。所以做这个的方式的话呢，不仅是可以疏通法，它还可以整个就是改善我们的淋巴的问题，然后让到我们的皮肤的毒素有地方可以跑，这样明白吗？刚才我甩很大力出去的话呢，主要就是说不要将它的淋巴毒素卡在整个的肩颈，然后变成你很容易酸痛啊，累啊。所以做这个一整套从脸部到这个整个手臂甩出去的话呢，都是一个很好的帮助法。 OK 吗？大家能理解吗？好，那还有一些某些人的话就是说呢，刚才我们有提到说，除了你这个肩颈跟我们的这个头部的这个脸部的堵塞啦，还直接的关系是你的这个肌肤问题之外，还有一个地方就是你的肚子。请问你的小腹有没有肿胀？刚才我一开始就问大家说 check 一下有没有小腹肿胀，对不对？那这个的问题跟你的皮肤有关系吗？当然有关系啊，大家肯定是有关系的。为什么？因为我们讲说，如果比为女人为一枝花，那么这个花呢，整个的你的脸是一个花啦，你的头要开得旺盛，你就一定有个根的嘛。那根在哪里呢？根在我们的子宫，根在子宫，根在我们的这个的底部，那个深的地方是我们的带脉的地方。如果今天你的皮，你的整个的带脉是我们的肚子的游泳圈是堵塞的话，那你就明白，你池塘那边来做滋养的都干枯了，那你怎么可能会美呢？你能理解吗？这个很容易解释，就像有时我们来皮热的时候，有没有发现我们的皮，有些人的皮热会那个时候比较容易水肿的，有没有？有时候会觉得是说，哇，整个的脸的黑斑会重去的，甚至以皮热的前夕会容易长痘痘，有没有？这个就是它的根部出了问题，它的根部在进入排毒的时候，所以它在这个地方来反射你的子宫那个地方或者带脉的地方有没有堵塞，有没有毒素。所以换句话是说，如果带脉越堵，它是干筒啊，如果它是池塘越干的话呢，你的皮肤就越干，
越干越不能够去滋长，所以它不只是干脸部哦，它是整身的皮肤都会干。如果是这样子，如果你的子宫是有很多的淤堵的话，在喉中有那个讲说那个炎症啊，有那个白带啦，有那个感染啊等等啊，如果你的子宫是这样的一个情形，你的肠胃都一直是肮脏的，那么它呈现在你的 surface 东西当然也是颗颗粒粒的，你明白吗？就是会痒啦，然后会有这个痘痘啦，会有其他 这些就是暗暗沉沉啦，肮肮脏脏的啦，它就会有这些奇怪的东西。所以这两者是相成相辅的，它都是一定要通。But 今天呢，老师教你们的两个东西，就是你的脸部跟你的这个手的呢，我觉得你们已经学的很重要了，因为这个两个已经是很重要的通法了，我就不特别再讲多一个这个的带脉，因为我讲下去了，你们我觉得你们也很难去消化吸收，你明白吗？所以这个的视频呢，我会在我们的养生调理那地方，我会在做那个养生那个线上养生营那边呢、啊，我会教大家怎么去疏通这个整个的带脉。那如果你们已经有上过养生营了的，哎 ，Helen 老师是不是有教过你们怎么去通带脉？那我就不特别教你们了，这两者加在一起就很好。那如果你们没有上过我们怎么样教你打通带脉的呢？那么来，现在回复老师一下，你可以私聊我，也可以给我们知道一个问题，给我知道写一吧，你打一给我。打一给我，就是让我知道说你还没有学会通带脉的，那么下次我有这个带脉的课程的时候，我就会邀你入群，你去学带脉 OK 吗？这边我不特别另外教法，因为太多你们也整合不了，明白吗？所以这个一定要疏通法。所以学这个中医养生的方式三部曲，脸部拨筋疏通，然后你的整个的淋巴疏通，和包括你整个的带脉，让你的这个池塘可以重新有水去滋养你的卵巢，滋养你的根部，这个就是真正的中医养生，完全改善你的皮肤的终极问题。这样大家能够理解吗？ OK 吗？大家有学到东西吗？希望可以哈。好，那来这个地方上是我们怎么样的话来给你们知道说怎么去更好的可以修复它呢？那大家刚才教了大家怎么去做一个排毒法，怎么去做行血走气啦，排毒啦，循环走向啦，淋巴的疏通啦，对不对？那做了这个之后，你这个时候如果你有跟着我做的人呢，你们应该会觉得整个脸是热热的，有吗？热热的，有热热，有在走血的，有没有？刚才你看我整个在播，是不是整个红血的感觉？那大家当你在觉得它是整个在循环走向的时候，也就是你的细胞突然间它被刺激了，它在活跃的时候了。那在这个时候你给它什么的东西去吸收，咁佢咪点去吸收咯，这样明白我意思吗？所以这个时候呢，你要给它的东西就是尽可能去给到它比较quality 好的一些 serum 啦 collagen 啦东西啦，你给它补水就好了。哦对，还有个东西要提醒大家，刚才我们讲的那个几个点哈，就是包括说那个拨筋的方式等等啊，如果今天你的皮肤是有很敏感的，会红到很刺痛的那种感觉的，还有第二就是如果你的肌肤是有那个长痘痘在发炎的情况下，你都不可以拨筋哈，不要拨筋。你可以做什么？刚才教你的疏通淋巴这边的哈，整个这边哈，和包括带脉的这个方式你都可以做，然后人来到就是你可以搭配的就是你放这个的面膜，你放面膜搭在一起走法。那如果今天你的皮肤不是在发炎的情况下，那整个整套拨筋的人就可以做，这样能理解吗？ But anyway 我们还是稍后会有一些助教老师，如果你真的要调啦，有个助教老师会教着你怎么去先后的次序怎么去调理的， OK 吗？好，那我回来这个地方上，我们就是要给他去做一个细胞的一个滋养。那今天要注意哈，因为我们的整个概念包括怎么去做一个皮肤的淋巴疏通，你整个的头部的淋巴疏通跟你的这个肠胃的调理都是在于怎么去做一个皮肤的排毒功能，对吗？皮肤排毒跟加强淋巴代谢，所以这个时候你都是属于在排毒的时候，不要拼命去给他一些很 rich 的滋养，不要给他很强的滋养，不要给他那种医美的很双的什么 Q10 啊，什么这个什么滋养啊，不要，补水就好，理解吗？补水，好的补水面膜就好了。你要做那个医美的东西，你可以在几天之后再做 OK， 但不要在排毒这么双的时候再给他这个滋养的东西呢，我觉得太强了，我怕你皮肤顶不了，明白这意思吗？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用到些什么东西呢？ OK，
我们就用了这个 the MOSFET trick。 那老师今天会推荐呢有两款的东西，一个就是 the MOSFET trick， 跟一个就是 DY 的这个 mask。 那 DY mask 呢主要的就是这其实这两种都是有 organic 的，都是有机的。 DY mask 的话呢主要就是否针对那些皮肤超级敏感的人，你很敏感，你的问题是因为你有做过那个果酸焕肤啦，或者医美的东西，曾经有受伤过的，和包括说你的这个的皮肤的问题，就是我刚才提到的很多的痘痘啊，跟很敏感刺痛的在脱皮着的，那你就不要拿这款的 Mask Factory， 你就要拿这款，这款是玻尿酸的修复面膜，它专针对那个皮肤受损跟血水的皮肤，它完全针对这个，它这个里面呢有四级的。这个玻尿酸可以锁水、补水、滋润跟修复，所以这个你就是 DY， 对于那些新朋友们呢，有这样的皮肤问题，这个会比较好去补它水分。那这个 The Mask Factory 的话呢，就是它特别针对for皮肤暗沉、吸收不了的暗沉的，因为它里面有这个的我们有这个的那个。它不是果酸来的，它是那个陈皮的精华和中药的精华，它主要是可以给它代谢啦，跟包括给它养颜的滋润的效果，所以水分呢跟这个的美白功效的话呢是这款会比较好。 The Mask Factory， 你皮肤没什么大问题就这个，你皮肤有问题的，很爱长痘，而且是会有炎症的，就是在脱皮会刺痛的这款，这样大家能明白吗？所以这个你自己要去注意一下哈。那这两者都是主要它都是可以 extract 它最强的这个它最强的那个保留的 serum， 然后这两者都没有 paraben 啦，那个银啦、铅啦、汞啦、重金属啦，这种比较强的这些比较危害的，这个化学剂它是没有这款东西的。所以其实 for those 如果要修复皮肤的话呢，它基本上这两款都是比较 safe 的，大家不怕哈。那在这一款上就给大家知道说这两者的好处，还有一个就是我们想的仿生物科技。那什么是仿生物科技呢？打个比方，如果今天你皮肤很敏感，你是不是都是去找一些比方说植物系列的比较 herbal 的比较 plantation 的东西，对不对？我告诉你哈，如果你用的是这种比较疏林的比较 plantation 的， even 它是 organic 都好，它不代表能够修复皮肤的。为什么？你看一下，我们的皮肤是 animal cell， 就是我们的皮肤细胞，我们是动物来的嘛，我们是 animal cell， 这个的动物的细胞跟你的 plantation 的 cell 虽然很类似，跟植物细胞虽然 很类似，可是它还是有绝对性的不一样。这个是 pentagon， 它整个的 shaping 跟我们的 shaping 是不一样的，而且它的中心秀的这个 blood cell 就这个的细胞核啦，还是有不一样的。所以当你用的是一些比较 organic 比较 plantation 啊比较 nature 的东西的时候，它其实只是告诉你说不要这么去刺激你的皮肤而已，你明白吗？比较没有刺激不了，不代表能够修复。而这款的我们这个啦，为什么叫做仿生物科技，就是它提炼了这个的植物细胞起来之后呢，它在我们 before 做成这个的这个的产品之前呢，它先加入了我们类似我们的这个细胞，人的细胞加进去这个里面，让你的 blood cell 跟我们的这个真正的细胞更相似。所以当你在用在这一块的时候，它不只是有这个玻尿酸的补水，它还有仿生物科技可以更好的去修复受伤的皮肤，明白吗？所以如果今天你的皮肤是有问题的人啊，它是可以在21天内搭配跟内调理的方式完全转换皮肤的性质的，这样能理解吗？如果只是 only plantation 啊，你用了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之后，其实基本上你还是敏感啊，你还是不能够随便换东西啊，你能理解吗？所以这一款就是它的目的，就是要你不要去依赖任何的产品，你都可以走的。你用了之后，如果你觉得好，你要 continue， 你不是 continue 咯？如果你不要，你要回去或者转别的这个 skincare， 它是 OK 的，绝对 safe 的。这样大家会明白吗？所以这款加上起来了，我们已经有个案的例子给你看到。三效合一的意思就是包括这个仿生物科技的这个的产品，美容产品，和包括这个的我们刚才讲的就是通我们整部的波经，跟包括通我们的肠胃，整个这样子叫做三效合一加起来的呢，这个是湿热型的敏感肌，看到吗？这个绝对是中医的效果，中医的绝对效果真的是很好，你们可以去看。然后这个的地方上还有这个就是
稍等哈，再看哈。好，这个就是如果你有痘痘的毛孔粗大的问题，那这个就是毛孔粗大可以完全改善的一个方向吧？看到吗？整个是这样的粗的，包括如果你出油的皮肤或者是敏感肌，它都可以改善毛孔粗大。好，看到吗？眼袋整个浅去，连在这个地方不是很多人都有很多那个幼幼的咯，幼幼的这个皮肤咯，它都会改善变化。这边 ，OK。然后这个是黑斑皮肤，黑斑皮肤的话就是，如果今天你是黑斑皮肤呢，它 after 你做改善之后，它整个的皮肤会发亮，而且它会整个血病，血病一提起来了，包括你的脸色一改善了，你整个人就好像换了一个人这样子，你明白吗？这个是干和黑斑皮肤的问题哈。好，那这个是有激素敏感肌，激素敏感肌就是说。它本身是有用到一些化学的产品之类的东西，而令到它的皮肤因为这种的 chemical 而变成激素脸啊，就整个红去的。那这个呢，也是就是它可以看到 within 三天啊，这种敏感肌哈，不要去打无光波镜哈。刚才那个皮肤湿疹的皮肤啦，在它很严重的时候，你也不能去打这个整个皮肤，你只可以通这个的头部淋巴跟通带脉，然后敷你的这个修复面膜，例外修复面膜去敷它。就好了。那这个的话就是单用 DY 跟泡脚，它都会有办法去改善这样的一个敏感肌法，所以非常 safe 也不怕的。所以 for those 敏感肌啦，或者是没有皮肤的，没有任何问题的话，都可以用的。好，那这边来看，我们会有更多的养生调理。那到现在为止的呢，那大家都有学到很多的那个知识了，是不是？那来大家，我问你哈，如果今天你刚才学到的是一个眼部的疏通咯，和包括这个淋巴的这个做法咯，对吗？那如果我们有一个比较全套的方式，比方说整套的五官拨筋术，怎么拨通整个脸部的经络，来达到一个改善反射的一个效果，连带也好像我们脚底按摩这样子啦，也是可以改善我们的肠胃调理的吗？来改善内在环境，做到真的排毒养颜，然后能够做一个头部的明星安神，来改善睡眠，促进好眠。然后预防脑中风啦，来做一个肩颈的疏通，做这个的收腹，真正的整套东西跟改善便秘。刚才我只教了你两招 ，but 有没有更多东西呢？当然啦、啊，当然啦、啊，整个的经络这么多的淋巴走向啦，跟那个经络的疏通，整个连接十二个经络到完整个，当然有很多的招式可以这样子改善啦、啊。所以如果你可以达到这样的一个东西，可以做到一个这样的一个调理效果，大家这是不是你还是继续想学的呢？如果你想继续学的话，给老师知道一个四好不好？给我知道一个四好不好？给我知道一个四，四就是是不是的是，这是不是你想学的？给我知道是，给我知道是，或者给我知道要，是不是你要的？给我知道是还是要？回复老师一下好不好？是不是你想学的呢？因为我不懂，我们会不会讲的太多，令到你就是感觉有学到，又懂一点又不懂一点，有没有？那包括刚才我教你的这个方式，也可能是太快，你也不懂得是不是真的做的对不对？那如果我们有这样的更专业的课程来带着你一直不停的进步，这个小课的教你，这是你想学的吗？是的话，给老师知道一下好不好？是或者要 ，OK 吗？好，谢谢大家的回复哈，谢谢大家的回复，谢谢大家的回复。好，来，老师现在的话呢？靠近尾声了，我给你两个 offer 好吗？针对那些意犹未尽的人，想要学习更多的这个方式的人呢，那我给你两个这个的 offer 好不好？给你知道是更多 offer 好不好？如果针对你自己想要 DIY， 这有一些朋友是我不要上太多课，我就是只要就是老师教的那个整个跟这个波，我自己做就好了。然后我想试看一下产品，因为这个 DIY 系列不只是 only DIY 美这个的那个面膜，还有好多的这个系列的产品 ，from cleanser 到最后都有的 ，moisturizer 都有的。But 我会比较建议你没有试过的朋友呢，先试一试这个的面膜，是因为它的面膜是这么多东西里面最强的。你要试一个产品好不好，先试面膜就知道了。所以最好用就是这个面膜。然后如果你想要试产品和针对自己而已，你并不是要学很多东西的，你就是想要最基本的东西而已的，来给我看一下哈，来给大家知道是什么 offer 哈，稍后哈，给大家知道什么 offer 哈。嗯，这个的 connection 有点问题，来给大家看一下哈。好，来你看一下，如果你是想要这样的一个 offer 呢，你会看一下哈，
你只要我们今天做给你的 offer， 你只要是买这个的面膜套组，就是说 either 是 DY 或者是做的 mask factory， depends on 你自己个人的皮肤性质。这个是美白，美白吸收，这个的话呢就是 for 增丁跟这个的痘痘皮肤跟超级敏感皮肤，看哪一个都可以的，一样的哈。那你一个的面膜这个一个的面膜里面有四片哈，给你四片，你可以掺。如果你觉得是说我要这个 DY 两片，这个的这个 The Mask Factory 两片可以的，或者四片都是 The Mask Factory， 四片都是 DY 都可以的哈。那如果是你要这个的话呢，我们有四片的面膜在里面和一支的牦牛角刮痧棒，就是这个牦牛角刮痧棒。那这个的刮痧棒呢，哦，刚才我们有特别给大家介绍一下哈。你在外面如果你找到一些棒呢，其实外面很多东西都有卖的，很多都有卖这个棒的，可是我告诉你，你真的要找到一个好的刮痧棒不简单哦，因为这个是牦牛角刮痧棒。你知道一般上如果你看到有十块钱啊这样左右，或者是更便宜的十多块左右的啦，那个呢是 plastic 来的，它是那个 plastic 的这个，可能它是有 plastic 跟这个牦牛角就是穿插在一起来用的。那这个啦，如果你用到你的皮肤的这个精油哈，是一些比较霜的精油啦，它是会侵蚀它之后，你越剥，你不要剥还肿红啊，你剥了之后，因为你还因为拿来挂这边吗？你剥了之后有动到身体的精油啦，它这个会侵蚀的，它侵蚀它会有毒的，你明白吧？会流毒出在皮肤的，所以这个是真牦牛角的剥啊、这个剥精棒，这个整个它会比较厚身。厚身之后它是整个这样子整个厚厚的，所以这个是真的牦牛角，所以你在用的时候呢，它就会比较，如果是真的你的精油啦比较强的都不怕，它不会它不会有那种好像侵蚀的，它不会就 有这样的一个毒素表流啊。所以你用完这个之后呢，拿去洗了之后，过水洗了之后，留一点的油 baby oil， 不要放精油的 oil 哈，因为精油的 oil 的话是会侵蚀的，你放久还是会侵蚀的，但它没那么容易啦，它没毒咯，侵蚀也不会有毒咯，你要放 baby oil 来收着。那这个的话呢，是有一个牦牛角的剥精棒，有这个四片的面膜，然后我们会送你一个的五官的一部。刚才我给你做的那个教学啊，我会做一个一部的教学啊，它的穴位啦，哪里啦，怎么做啦，怎么剥啦。然后第二、第三，你有两个的教学哈，一个是这个脸部的，一个是这个脸部在这个整个的这个地方上。怎么去开这个的地方阀，还有就是那个教学怎么去疏通在整个脸部跟这边的整个疏通，给它疏通的调理，这个这边给会给你，和包括视频也会给到你哈，这边有那个 ebook 跟 video 的，会给到你两个的。那冰镇的这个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冰乳，那这个冰乳呢，冰镇的这个试用包呢不是这样大罐的哈，不是，它是一个比较小包的呢，就这样子的一个比较小包的。那这个的冰镇包的呢，主要就是给你做整个头部跟淋巴的这个引流的，大概可以做几次啦，因为你用很少而已，大概可以做几次啦。那还有加上是说一对一的线上顾问跟进你的这个皮肤问题，因为有些人就是我刚才所提到的，可能你在用这某些的品牌，或者你可能你的皮肤有一些比较有问题的能不能够先剥啦，剥了之后有些什么问题啦，排毒之后的话是这样子到底对不对啦，就会有一个的线上顾问来跟进你的问题，来告诉你说怎么去做。所以不会说就像你在 Shopee 卖的 Hello 他一次过不了就没有理你了的，你明白吗？所以这个我们还是会跟进你啦。然后如果你是西马的朋友，我们是包邮送到你家，如果是东马跟国外的朋友呢，我们就是会有个邮票的折扣来给你更便宜咯，因为国外会比较贵一点啦。好，那第七就是说呢，我们会有一个的 Facebook 的 page， 那这个的 page 的话呢，就是老师会不停的每个礼拜有免费的教学，在那个地方上一直有不停的教导学生的，所以我们会拉你进那个的免费学习群，你就是只要你不离群，那你就每次都可以学习到，明白吗？那这个整个的套组呢，七个的大选项大优惠呢，都会给到就是我们的朋友。本来这个套组是249块，但我们的 offer 现在的做法的话呢，就是首100位我们只是需要126，126元而已，这样明白意思吗？大家首100位就126。那大家如果今天你对这个事非常有兴趣的话呢，你是要自己 DIY 的，自己做不了的，因为这个的视频教学这全部的东西呢，都会是你自己在家 anytime 都可以开的啦，都可以去看的。那这个的话呢，就是你自己做的。好，那这边的话就是126，如果你对这个有兴趣的话，麻烦帮我做一个东西，你现在打给我 126
然后你的电话号码的后面的四个电话，比方说我的号码是后面的四个号码，我的后面号码是3350，我就放126一个 space 3350。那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子做呢？因为等下，因为有时候你们用的那个你们 check in 的那个名字啊，跟可能你们的这个的你们我们有你的那个 register 的名字，可能太多的时候我们不懂要找谁呀、啊，所以你给我这个的号码的话呢，方便我们找你 ，OK 吗？那我找到你之后，我就会发那个链接给你，你就可以去拍这个了，特价，这个126的话是特价哈，所以赶快去给我们知道，有兴趣on这个的，给我们知道126。你单126，然后后面是你四个号码，这样子 after that 我们就会有这个的consultant， 我们的这个顾问来发给你链接和教你怎么拍买单 ，OK 吗？大家可以吗？好，来这个，刚刚我们讲说有两个 offer 嘛，一个是自己做的哈，皮肤那是跟自己调理的，你自己在家自己做啦。那第二个就是说呢，对中医美容养生有兴趣的，比方说刚才我讲的这个所有的方式，包括皮肤怎么开啦，头部啦怎么去做啦，整个去通整个的这个带脉的方式啦，要做这整个完整的，刚才我教你的是你 DIY 自己简单的哈，那这一个的话呢就是完整的全部的东西一起做的，所以都有美容养生有提供这样的服务的人啊，你要从事这个行业的发展的啦，想做自己改善的、啊、或者是你自己本身很喜欢这样的一个的学习法的话，而且你可能有四种问题的呢，那你就看这个，这个是完整的教学的，比刚才更完整哈。好，那给大家看一下，有包括什么呢？第一，包括中医基础的理论，包括说任督二脉到底是什么，刚才我就在讲督脉那个是什么呢？督脉啦，带脉啦，跟经络的关系，带脉的基础理论，药疗的理论等等，五官波经的理论，还有就是检测，怎么样更专业的去检测有没有堵塞，包括带脉的检测，这个肚子五十肩的护理的检测，脸部脸部与头部的检测都会给到你，还有包括就是 DIY 的技术手法，怎么去通整个带脉的排毒啦，神阙的调理啦，神阙就是我们的肚脐，怎么样借助这个肚脐来调整个的气血给它运行疏通，怎么去消毒呢，你就要看这个神阙啦，疏通啦，五十肩的护理整个 for no dose， 哎呀我拿不起来的，怎么去改善跟去调理法，这边都会教，肩颈淋巴的 DIY 我们有分两个part，一个是part 1跟一个part 2， part 1比较讲说它的这个在哪个地方上来做， part 2的话就是更加 further 的完整的整个借助一些道具的用法来帮它排出去体外，头痛啦，扁桃腺护理啦，鼻窦炎的护理啦，居家的脸部护理啦，真正的五官波经术有分两个，一个是说怎么去做脸部的开脸的技术，怎么去做一个整个护理，和包括五官波经的怎么去通经络篇，你的脸部有过八条经络，怎么去拨这个的那个八条经络，这个就是会新的教学都会在里面，还有就是一部除了会给你这些视频的教学啊，对，这个是 pre-record 哈，先跟大家讲说它不是像这样的一个教室法说带着你们这样子做的，它是 pre-record 的，所以这个的我们现在讲的方式是我们每个有课的时候是可能是一个小时两个一个半小时嘛，对不对，这个的话呢就是 pre-record 变变了的，所以你 anytime 24小时要重复回去看的话都可以的， OK 吗？Anytime 可以看的，我们都不会拿下来的。还有就是 ebook， 就是除了视频教学之外，还会给你一些 ebook， 就是告诉你说它的穴位在哪里啦，地方在哪里啦，给你更准确的来知道说怎么去做调理。OK， 好，那还有就是 IG 篇，比方说刚才我们有提到，如果你是真的属于全身性的敏感的湿疹呢，那这个东西的话是怎么做呢？那这边就会有 IG 篇，怎么样去看这个 IG 的问题啦，为什么会这样子啦，那怎么去用到刮痧的方式跟 IG 的方式来做到技术的改善，就是身体的 instead 这个去改善这个身体，那么这些都会教到你啊，有技术的教到你，和包括是说 电子书都会给到你的，这样能理解吗？这些呢跟刚才我们所提到的一些刚才你不是有一个是126的那个普通那个教学吗？我还是有视频给你的是吗？这两者会有不一样吗？当然不一样啊，那个的话是比较 more towards 自己的，你自己在家播来做就好了，它不针对问题的，那在这个的地方上的话呢，就是那个是普通的排毒，这个就比较进入深层的比较针对的排毒，而且是比较专业的，所以如果你今天是美容院啊，或者是比较有属于调理的，你很喜欢中医这样的东西的话，当然这个是更齐全更完整啊，
这样能理解吗？好，那在这个地方上呢，我们还会有一个的方式帮大家，就是说，如果今天我们只是单单的那个课程而已，就是只是视频而已，你会不会担心说，等下上了之后又不懂怎么办？不明白自己做的对不对？不懂跟不跟得上？他有这个问题是吗？你不担心？因为我们另外的话呢，我跟助教老师们还会在每个月开一个直播教学，最少一到三堂课，每个月会有一次。你们在上了那个的视频教学之后呢，然后你看了你不明白，来到真正的直播教学的时候，我们会跟着那个刚才我给你看的那个 topic 全部，我们会再 repeat 回去来教你一对一啊、不是一对一 ，sorry， 就是直播教学来的，就是。请你打开你的摄像镜头，我们这边教你，到这边去告诉你说你做的方式对不对啦，有没有什么问题啦等等，我们都会这样子带到你的，明白吗？那这个的话呢，你是可以重复的进来加进我们学习法，一直这样子进来的。那这个的话呢，就是说总共我们会有25堂课，刚才我们这个做方式有25堂课，然后每个月呢都有 live 的直播的学习，持续6个月来 back up 你。那六个月之后的话，如果你还学不会的话呢，还有没有的在上课？我们要看说我们有没有在 update 新的东西。如果有在 update 新的东西，那就可能那个没有，就可能那个的旧的没有了。可是我们会给你给一个比较特别的价钱来跟上去新的课。But 通常啦，我没有试过是学生六个月还不会的，还是 OK 的。所以通常你们就是 keep repeat 呢。如果六个月之后这个课程没有下架，还是有，那么第七个月第八个月的话呢，你都不用加钱，你还是可以学习留在这个群组里面一直不停的上课的，这样明白我意思吗？我是怕 in case 我们可能有新的课程完全在上来之后东西教的东西不一样了，那就可能你会加一点点的小钱来补咯。那如果没有的话呢，那么我们这个课如果没有下架的话，你还是可以一直不停的学习，不用补钱的，这样明白意思吗？最少六个月，我们 promise 最少六个月会 coach 你这样子做。那它本来的原价是1900块， but 我们在做的 offer 就是450。 OK 吗？450 堂课，而且是六个 coach 你，我觉得还好啦，是不是都很有帮助了，对不对？那来大家，你想不想老师给你们更大的 offer？ 想吗？如果想要的话，来现在给我讲说要，现在留言给我讲说要，好不好？给老师互动一下。老师讲了这么久，哎，我的口都干了了。老师讲了这么久，你想不想在这个25堂课的这个时候再加上说特别的 offer， 还要吗？你们还要吗？要的话给我讲要一下。要吗？要的话给我讲要一下哈。好，谢谢大家的回复，谢谢大家。 OK， 定了。现在给你一个最后的 offer 哈，因为这个我们新朋友很多，所以我们就给一个新朋友最大的 offer 哈。来看一下，如果今天你可以拍买单，我给你十分钟里面的 offer， 我会多送你一片，刚才是四片那个不是哈，不同东西来的哈，我会送你一片的这个面膜， either 是 DY 或者是那个美白护理 The Mask Factory， 我会送你一片的面膜，送你一支的牦牛角刮痧棒，还有一包的这个冰乳，就是试用配套的这个一包的冰乳。这个那这个三个加在里面的话呢，它总共的价钱，这边另外送你哈，总共的价钱呢，我再给你做一个折扣，295，全部给你，你觉得 OK 吗？ OK 吗？你看到我这边有个，你如果觉得 OK 的话呢，你看到我这边立刻有一个button 的，对不对？那个 button， 这个 button 的话就是十分钟里面，你现在去点击这个的 offer， 我就给你，只是 only 295，全部25堂课，你可以登录了之后的话，就是一直不停的学习的，然后24小时啦，就一直不停的学习的啦，然后也是有 ebook 等等的东西， then 有这个六个月的教学 coach 你这样子上课， then 有这个的 mask 一篇，你的玻尿这个的那个玻精棒，和包括说你这个的冰乳也是一样的方式。西马的朋友包邮送你一下，如果是东马或者是国外的呢，就有邮票折扣，这样子 OK 吗？很 OK 是不是？好，如果你觉得 OK 的话，现在点击那个 button 来买单。来，大家教你一个东西一下哈，因为这边有很多新朋友，可能你们不太懂。来，你看一下，sorry 啊，这个是我之前更早的那个 offer， 现在没有了，因为这个是，你看啊，这个是当初是20堂课不了，20堂课，现在加了25堂了，而且这个的时候呢，我们也是限量是增送的啦，那个六个月的课是没有的。
那个六个月的另外的 coaching 啊是没有的。所以这个是之前的啦嘛，现在是400现在是295咯，也加不了多少嘛，才加那个40多块嘛，加了那堂课。好，所以如果你点击进去呢，你会看到一个的这个视频啊，你点击刚才的 button 呢，你会来到这样的一个页面吧。这个页面的话是告诉你说里面有包括些什么，连你看哈，这边的话呢有一个邮票的一个这个的号码，你 copy 这个8C 到 Z 这边，你 copy 这个，你在这个 check out 的时候，那你如果这边有一个直接买单的 buy now， 去点击 buy now。如果你不是 buy now 哈，你去点击到 add to the cart 哈，你就要去到这一个你的右上角有一个 add to the cart， 看到吗？ add to the cart 这边，你去点击 add to the cart， 它就会来到这个地方面。这个画面这边的话呢，你就在这边地方上 paste 你这个的，就是复制了 paste 这个8C 8Z 这个，你 paste 这个下去之后呢，然后 apply coupon 点击，那么这边的价钱呢就出来呢，它本来是多少钱呢？这个的价钱本来是有那个 button on 什么的，你就可以点击这个来买单 ，OK 吗？哎，等一下，啊 ，sorry， 不需要不需要 ，OK，sorry，不需要 ，sorry 啊，朋友们不需要，因为这个里面是我们送你的，你不是额外买单，是送你的，所以没关系，你只是 only 在点击这个 button， 你直接拍这个295就可以了。那么我们就是在这个的话呢，你不用再额外去你不用去额外的去给这个的那个 base 那个的那个 deliver， 因为那个 deliver，sorry 哈，我忘记去，因为本来之前我们是有收那个 deliver 的，因为要送东西过去我们就收的，那现在因为是我送你的，所以你不用了，你不用去点击那个了。所以大家记得一个东西，就是你只要在拍摄这个，你点击这个 button 之后，你就去到这一个的买单那边，然后你就是直接的 buy now， 填写你的这个的资料，包括说你的 address 啊之类的东西啦，要送去哪里啊，填写整个完毕之后的话，然后 check out 就可以了。那你的价钱总共就是295就对了。这样明白我意思吗？可能有一些 technical 的东西呢，后续的时候我的团队会再跟你做一个联系一下，因为有时候这个他们的那个的他们的这个后续啊，怎么去做那个怎么讲啊，他们 ID 的东西啊，我不是太理解那个 ID 的东西啊，所以可能我会有传递到一些错误的信息，很对不起哈。那可是我跟你 common 一个东西，就是只要你是我们本地西马的学生，我们这个东西包邮送去你家，你是不用给钱的。But 如果你是国外的呢，那么我们就会有送这个东西过去给你的时候，有一些就是你的这个邮票折扣，这样会明白我意思吗？ But 这个没问题，我们上货的时候的话会有客服再联系你们，这样能理解我意思吗？大家好，赶快拍这个的赶快拍这个哦，因为这个只是十分钟的 offer 哦。我等一下下线了之后呢，我们这个 offer 的 link。关了之后的话你就拍不到了哦，大家，所以要拍的人的话现在赶快去拍，你没有拍的话呢，过后我们就没有再 offer 这个东西了， OK 吗？你在外面找不到的哦，明白吗？好，来给大家知道一下哈，我们这个的链接呢，这个的链接呢，如果你去点击了之后，你会有一点 confused， 不懂怎么拍啦，或者拍的对不对啦，就是 technical 的问题啦，有这些问题的朋友呢，那没问题，就是你现在留言给我 295， 你现在打295，然后打你后面的四个号码，295打你后面的四个号码，你的电话号码的四个号码，那我就会我们 after 下线之后呢，我们的这个线上顾问会再给你联系多一次，来辅助你看看怎么去拍怎么去拍这个东西，或者去解决一些 technical 的问题， OK 吗？因为我不懂，对于你们新朋友来讲的话，会不会很复杂那个过程？所以如果你懂得怎么去拍的话，你就直接去拍了，现在直接去拍，直接去 check out 出去。那如果你不懂的话，没关系，你就留言给我，你的名，你的这个295，然后后面的四个号码。那稍后我们在24小时里面，我们就会联系到你，来告诉你说辅助你怎么做。But 如果你没有现在拍，你没有拍这个 button， 看到这个红色的 button 吗？下面这个红色的 button 295的，如果你没有去拍这个，而且你也没有留言给我们295的呢，那过后你想讲了之后，明天你还要，后天你还要的话，那对不起，我们就没有这个 offer 了，没有这个 offer 了，好吗？就变成你要买的话就是450了，你明白我这意思吗？大家好，那大家还有些什么问题吗？如果还有问题的话呢，你还是可以留言给我们的，还是可以留言给我们，给我们知道一下，是什么的问题，
还是要怎么去拍吧。那如果你没有了的呢，我们差不多就要下线了哦。那大家给大家提醒一下，刚才我们给了两个 offer， 一个的话就是如果你要自己去用的话，那个只是 only 126块。那刚才那个126块你可以留言 comment 给我，就是想说126后面四个号码是你的号码，那个是自己 DIY 的咯。那如果你要学习更多的话，那就是295后面四个号码是你的号码，或者你直接拍我这个 button 这个链接，你就一定能够拍得到，明白我意思吗？好，那如果你们没有什么问题要问了的，可是你觉得啊，老师可能我暂时性不要这个，可是我很喜欢你们的养生教学的知识，我能不能够就是跟着这样子上一些免费的课程？当然可以，当然可以，欢迎大家，这个就是个平台，要大家明白养生道理怎么去学习的吗？来，当然呢，我们这些免费的这个公益课呢，一般上就会比较 focus 在知识兴趣班哦。就是比较 basic 的一些兴趣班咯，一些拉筋的方式啦，跟一些怎么去做按摩的方式，就这样子咯。But 比较深层的这一些比较专业的护理呢，跟一些视频啦 ，YouTube 啦，不是 ，sorry， 没有 YouTube， 就是在视频啦，或者这些的那个教学的 material 啦，那对不起，那个只是 only 给这些的朋友而已，就是有买单的朋友而已。OK 吗？小教室也是给他们而已的 ，OK 吗？这样子很理解吗？所以 OK， 如果大家没有什么东西问了的，都 OK 的话，那谢谢大家的时间，那时间也超过90分钟了，那我就要下线了哦。那我们就在下一次的，如果还有机会有什么的课程的话，大家不要离开你的群组，因为有些什么的新课程，我们还是会跟进来给大家去免费上课的哦。OK 吗？好，那没有什么东西问了的，我们就停在这边呢，我 stop record 啦，拜拜。